在整理完我们 data picker 的结构以及解决一些基本的问题之后，我们接下来可以继续进行我们功能的编写。那么可以看到，我们这边还剩下的内容主要包括：一、上一页、下一页，用来切换我们的月份这两个按钮的功能的实现；另外一个是我们点击日期的时候需要将这个值填到我们的输入框中。首先，我们来完成第一个功能，就是切换我们当前月份。同样的，我们仍然放在初始化函数中去解决这个问题。在初始化的时候，我们需要给这个按钮绑定事件。那么很容易想到的是，我们通过 DOM 去取，比如说 Query Select 去取我们的这个按钮，比如说这个按钮，然后接下来给它添加一些事件 ，add event listener 之类。那么这样做有什么问题呢？可以看到，我们这个 init 它只调用了一次，也就是说只在 data pick 初始化的时候被调用。那也就意味着这个事件只会绑定一次。但是在我们进行渲染之后，我们的这个按钮每一次都是根据 HTML 字符串重新渲染出来的。也就意味着我们的按钮会不断的被销毁，然后重建。也就是说，你绑定的事件是无法生效的。那么这里就有两种解决方式了。第一种解决方式是在我们每一次渲染完之后，重新为这些按钮绑定事件。第二种解决方式是我们为不变的元素，也就是最外层的包裹元素来绑定事件。那么这里呢，我们选用第二种方式，也就是我们将事件放到这个包裹元素上面，然后 click。那么怎么知道是按钮被点击的呢？这里就需要我们用到事件的一些知识。那么首先我们可以拿到1.target， 这个就是指我们直接点击的元素。那我们这里给它一个名字，叫做 target。接下来我们可以对它做一些判断，比如说我们判断它的 class list 有没有这个 class， 也就可以知道它是不是这个我们的上页、下页的翻页按钮。那么如果它不包含这样的一个 class 的话，我们就不再进行后续的处理，也就是这里直接 break 即可。那么如果它是这个按钮，我怎么知道它是上页还是下页呢？同样的，我们可以用这个 class list 进行判断。那么如果 contains， 这里应该是 previous 一天，那也就意味着这里是上一个月的。那同样的，下一个月的，就是把 previous 改成 next 即可。那么基本的按钮事件绑定就完成了。接下来是我们如何去渲染呢？那么回到我们一开始，我们是怎么样渲染的？我们是放在 init 中，然后去获取了 HTML， 然后获取了 wrapper， 然后进行渲染。那么我们需要重复渲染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我们需要将这一段拿出来。首先我们将这一段提取出来 data picker 点，比如说我们这里叫 render。将这一段提取出来，然后这里直接调用 data picker 点 render 即可。那么我们再回头看一下我们刚刚写的代码，这个地方如果我们直接叫 data picker 点 render， 会有什么问题呢？首先我们没办法传入参数，所以这个地方需要加入一个参数 year month， 当然我们也可以用上一月、下一月。那么我们这里比如说用 next， 那么这里
就有一个 direction， 它是上一月还是下一月的。那么 build UI 其实它传入的是 year 和 month 参数，那么我们需要在这个地方根据 direction 来计算这个 year 和 month， 但是 build UI 里面并没有将这个数据暴露出来，所以我们需要将 month data 改成一个公共的数据，这样的话在外面就可以获取到当前的年份和月份。那么我们再改一下我们的 render 函数 year 等于 month data 点 year month 等于 month data 点 month， 然后根据 direction if direction 如果它是上一个月的话，那么就 month 减一；如果是下一个月的话，那么就 month 加一。那么这里还有一个问题，一开始的时候 year 和 month 是不存在的，那么这个时候我们需要这样去处理一下。因为一开始 math data 是不存在的，所以初始化的时候也不会传这个 direction， 所以这句放到这里是没有问题的。那么除了 year 和 month 的问题呢，这里还有一个问题是我们将 wrapper 这个变量放到了 render 函数中，这样的话呢 init 里面有一些事件绑定的，比如说这个 wrapper， 比如说这个，就会导致它找不到这个变量，因此我们将这个变量的定义也放到外面去。这样应该就可以了，我们来预览一下效果。可以看到我们仍然是点击开启，哎，可以正常的切换月份了，2017年2月、1月、